有过敏性鼻炎的人真的很可怜，怎么这么惨呀 ？Hello， 大家好，今天是一期关于过敏星人的拯救指南。我呢是一个长期过敏性鼻炎的患者，我知道很多看我视频的小伙伴都会说，为什么觉得你的鼻子呜了呜了总像生病呀？就是因为我有过敏性鼻炎，而这个东西是没有办法根治的，只能是说对抗。那我其实每年一到这个季节，秋天这个时候，就像被大自然诅咒了一样，鼻子也不是自己的，眼睛也不是自己的。其实不仅仅是季节性的问题了，平时也是经常的随地大小过敏，灰尘过敏啦，什么猫毛、狗毛过敏啦。所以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的所有的解决办法。首先呢，我觉得所有的鼻子过敏的人最应该有的是这个鼻腔冲洗器，接上水，放上这个生理盐水。那这种盐水呢，可以冲掉粘附在鼻腔内的过敏源，把它冲走，就会好很多。那因为这个生理盐水的渗透压呢，是和我们的体液大概是一致的，所以它不会刺激我们的鼻黏膜过分的反应。但是我要提醒大家一下，就是尽量还是接纯净水，自来水管里面的水，因为它里面有大量的氯啊，没有一些会引起你过敏的东西，反而会加重。这个是基本上我每天都会用到的东西，必备，必须的必。OK， 然后这种粘鼻子的鼻贴儿，鼻贴儿呢，其实我用过两种，一种是这个叫 Breath Right， 有点像创口贴似的，你打开之后贴在鼻子上；还有一种呢是这种磁吸式的，粘在这个鼻子上，叭的把它撑开了。这两种对于我来讲，这个就没有用，就粘上之后完全没有鼻子打开的感觉。但是我儿子意外的觉得它非常的好用，因为有一天晚上他说妈妈我不能呼吸了，就他过敏很严重，然后我说要不然你试试这个，他一贴他说天哪，我就能喘气儿了。没用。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因人而异，因为他们两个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就是我给你们打开看一看，但是你看这种小塑料片，它是一个平的，你的鼻子的受力是不是很均匀的？而且呢，它会随着时间使用，比如说你刚开始用的时候，它弹力特别好，然后你到后半夜可能就没有那么有用了。那相反，这个的话呢，它一直都是这个形状，所以它把你鼻子张开的这个角度更好，它的力度也更给力，而且它很适合运动啊。然后因为它有不同的 size 嘛，就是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鼻子去选，那效果呢肯定也是更好的。但是它有一个问题，就它贵在你要用这个磁吸的贴儿，就这个磁吸贴儿是一次性的，你要先把这个贴儿粘到你的鼻子上，然后再戴它，所以这个的消耗比较大。但是呢，我发现在那个 Shein 上有卖那种5块钱50个的，区别也不是很大。我到时候也把那个链接发在上面。其实它们两个的原理是完全一样的，就是都是通过物理的方式去扩张你的鼻腔通道，你就能喘上气儿了嘛。然后我也要提醒大家一下，就是因为有些女生爱美嘛，就担心自己口呼吸会影响到自己的这个容貌呀，会带那种嘴贴儿，让嘴不能张开，以强制自己用鼻子呼吸。这个其实是非常危险，因为道理很简单，就为什么我们要嘴呼吸呢？不是因为我们爱张嘴，而是因为鼻子通气量不够，我们缺氧，我们喘不上气儿，我们就要张嘴。那如果你在这个时候强制的把嘴封上了，这个后果是很严重的，尤其千万不要给小孩子用。如果你发现你的小孩子经常有口呼吸的问题的话，你要想的不是把他嘴封上，而是说研究研究是不是他鼻子有什么问题，不要给他贴嘴贴。然后还有一种就是很多人会忽略的，就是用的自来水，就是水太硬了，其实也会加重我们的过敏。洗手台用的是这个 Filter Baby 的，我很喜欢他们家，几乎是所有人家的水龙头，只要你是圆的，你就能安上它。它有两个头，就是你掰到这儿的时候呢是过滤的水，你掰过去之后呢是不过滤的水，就是你可以省一省你的 filter。这个是我觉得设计最科学的，虽然价格也不便宜啊，但是我非常推荐，你可以试一下。你换上之后，眼睛啊、鼻子啊、皮肤有点敏感的话，都会好很多。还有一个好东西就是这个 Therabody 的这个冷热交替的这个冰敷棒，这个我推荐过好多次了啊。它里面的这个加热的这个功能，就是你把它用在这个鼻窦两边会好很多。加热一点之后，你促进了血液循环，一下子就有鼻腔打开的感觉。它让我感觉到了科技的力量。因为很多时候我之前是用那种热毛巾去接很热的水，就敷在这个脸上，但是就很麻烦，因为它不会一直热，然后你要不停的热水，不停的敷脸，其实就是一个加热的功能，这个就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物理方式讲完了，然后我来讲一下这个口服 supplement。其实我买过非常多，就是真的，我打开我亚马逊的后台，我几乎市面上所有的抗过敏的药我全部都买了。我觉得最好用的是 Kirkland， 就是 Costco 卖的这个，早上起来吃了它之后，你一整天都会有比较明显的缓解。实在是没有 Costco 的话，比较接近它的是这个 Claritin 和 Benadryl， 区别在于什么呢？就是 Claritin 它是2代抗组，24小时吃1片就行了，然后它需要大概半个小时去 kick in， 它作用呢相对的温和一点，但是不会让你犯困。那 Benadryl 呢，就是它因为它是1代的，它很猛，接触到什么过敏源一下子很严重，你吃它的话，差不多15分钟左右就给你效果非常的明显，但是它会让你觉得困。所以一般对于我来讲呢，这个药就属于临时救命级别的，如果真的太严重了，你可以吃它，但是平时我不建议。然后我来说一下，就是医生给我开的这个吧，就是因为我
每年的秋天和春天实在是太严重了，我会去找我的家庭医生，然后他会建议我打一针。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说过，就打那种1年应该是来1针就可以了，但是它的副作用是会让你非常兴奋，就你前2、3天可能会兴奋的睡不着觉，这个我没有办法忍，因为睡眠对我太重要了，所以我就一直都没有打。然后他就给我开了这个，怎么说呢，就吃完之后就很困。还有一个是我老公最近买的，这个是一个，就是如果你人在德州，你可能会需要，因为德州真的有太多让你过敏的东西了，它里面就是加了各种德州本地的，有一些让你过敏的过敏源，然后你每天把它滴到舌头上，就是这种暴露疗法，让你去习惯这些东西，身体不要再过度反应，不停的分泌组胺。我老公是觉得有一点效果，我没有敢太尝试，是因为什么？我是一个非常容易过敏的人，就是我相信你们听说过啊，你来德州过敏了，你就喝一喝德州的蜂蜜就好了。我蜂蜜过敏啊，就是真的想要杀死我太容易了，所以呢，我这个没有敢尝试，我不敢尝试，我就不敢跟大家说。据我老公分析是还不错，还挺有用，大家可以试一试啊。然后来说一些涂鼻子的，这2种是我觉得还是有一点点效果，这2个作用都差不多，就是这种鼻腔的凝胶。为什么它好用？因为我们在过敏的时候就不停流鼻涕，不停打喷嚏，我们的鼻腔会特别干，然后就很容易出血。这个呢，就是它是加强里面的保湿，那同时呢，它可以在鼻腔里面形成一层保护膜，隔离一下这些过敏源和我们的鼻腔直接的接触，也可以一定程度上的延缓我们的过敏反应。那如果你不想用这一类东西的话，其实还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就是用凡士林，拿个棉签啊，在鼻腔里面涂一圈，这个凡士林是很有帮助的。它比这种专门涂鼻腔的不好的地方就在于它有一股特别浓的那种凡士林的味道，就有的人可能不是很喜欢啊，但是这3种都是很有效的。然后来说一些家里面仪器这个东西，我们家的这个空气净化器真的是多到方圆，你只要是眼睛能看到的地方就一定会有。Dyson 是肯定是最给力的， Dyson 的基本上这些型号我都已经买过了，但是我觉得最给力的空气净化器还是这个，很给力，也很有效，然后它5年才用换一个 filter， 也非常适合我这种懒人。然后我的床头呢，也之前给大家介绍过好多次，就我床头会放一个这个迷你的空气净化器，放它和不放它差别很大，因为它就在我的床头，至少我呼吸这周围双倍的保护。然后再说一些生活习惯吧，有过敏性鼻炎的人真的很可怜，怎么这么惨呀？我们能做到的只是说把能叠的这种 buff 都叠满，然后尽量的去减少大的过敏季吧，就比如现在秋天那些花粉的什么噼里啪啦的都出来了，这么1、2周减少出门，然后你可以戴个口罩出去，窗户什么都关好了，一回家就洗一洗鼻子，一进门之后呢，尽量把在外面穿的什么衣服啊，尽量不带进房间。平时洗床单的时候，我建议大家也是60度以上的水去洗，因为它可以消除掉一些螨虫啊什么让我们过敏的这些东西。平时的饮食呢，也建议大家可以多吃些抗炎的饮食。就是过敏管理它真的是一个系统的工程，绝对不是靠单一产品能够解决的。那如果你有一些很好的就是缓解过敏的方法的话，也非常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大家一起讨论，就是一起对抗这个看不见的敌人。哎，我真的是恨死这件事情了。以上我提到的所有东西呢，我会把它放到下面信息框。我用好用的不代表它对所有人都好用。那如果大家感兴趣这个话题呢，我接下来也可以做一些关于皮肤过敏，因为我是有湿疹，我也是一个39年的湿疹患者。咱这命有那么苦。OK， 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下期可以讲一讲湿疹这个问题啊。OK 了，那这期就这样了，感谢你可以看到这里，我是 EV，我们下期再见，拜拜。